这是马来西亚 ，OK， 他们有一年四季，他的一年四季是过一万。那现在我是怕热，打来出汗就有超五，哎呜，这样飞出来这样就不好了。你心里的魔药粘一下，你也可以和我的好兄弟讲，等一下就到他讲了，因为我讲来讲去，我也不知道我自己在讲什么。我在这个新店，错，这个是旧店，因为姐姐这样多辆车都是给她粘的。她有粘镀膜，你不知道是什么，自己看这个字。然后还有汽车隔热膜是什么，不懂，自己看这个。还有 BBF 就是车气膜，自己看这个字，不要问我是什么，因为奶子是丢车过来做，奶是不懂的，奶懂的话还是老板娘好了，害人。所以这个呢 ，Shield Smith 是我的好兄弟。他现在在这个 Oakland Road 刚刚开张不久，所以要来这里多多支持。像这辆车呢是十多年的车，这辆车我不是拿来驾的啦。这辆车呢是黑哥买给姐姐的玩具车，这个玩具比你家里的玩具大很多啦。我喜欢这辆车，因为这个是我起家的。那现在我是怕热，打来出汗就有超五，哎呜，这样飞出来这样就不好了。所以我要拿这辆车先来粘那个隔热膜。那上面有一个天窗，你也可以选择粘的哈。那除了隔热膜，它没有粘这个汽车的气了，就你不要你的气掉漆，或者不要给那个小石头弹到你的车身的话，它有粘这个车气的膜。你心里的膜要粘一下，你也可以和我的好兄弟讲，等一下就到他讲了，因为我讲来讲去，我也不知道我自己在讲什么。粘一个车通常要粘多久？两个小时里面呢。这样快，然后几个小时不可以开窗？48个小时。所以呢，48小时过后，你才可以开你的镜子。有做什么车多少钱？你可以问他，因为他有非常多不同的价钱，是看你是有 budget 的做，还是非常豪华的做。OK， 现在开始我交给我的兄弟了。OK， bye， 我去喝茶了。2 hours later meeting， bye。Hey， 大家好。So， 刚才姐姐已经介绍我了嘛，我叫 Adrian。那么在过去这几年，他的车很多都是给我做的，因为我们都是有做车的钉子啦，或者是车的固定 PPF， 这些我们都有做的。那么钉子在很多年前已经是有了的东西来的，但是也因为科技的发达，所以我们也拥有现在最新的科技，就是用最轻的原膜，用最轻的原材料来做这一个隔热膜，所以也同时可以 provide 到很高清的效果，也可以做到很高的隔热。这里呢，我们的价格都是非常亲民的，所以不用担心。而且呢，我们有一个membership program， 这个 membership program 是非常好的东西来的，就是以后你们每一次来到这里的话呢，我们都会帮你做很多不一样的服务。比如讲你的insurance 到期了，我们会提前提醒你，给你五间公司 compare 哪一个便宜一点，所以你可以跟我们买。如果你大金包了，你也可以找我们，我们可以帮你 claim 完大金，全部东西我们搞定到完。所以如果你们要选一个好的隔热膜，但是不知道要怎样去做选择的话呢，其实你们咨询我们呢，我们都可以好好的跟你解答。尤其是有些人他未必需要到那么贵那么好的东西，因为每一个人驾车的性质都不一样。那么来到这里，我们先会了解你需要怎样的东西先，我们才会给你知道 advice 你什么东西才是真正适合你。 OK， 还有一个东西就是要测试给你们看一下这一个隔热膜到底它有几隔热。我们有一个这样子的测试仪，可以给你读得到这一个隔热它感受到多大的热量，然后我放了隔热膜之后它减少了多少。比如讲现在我已经开这个是没有隔热膜的，如果没有隔热膜呢，这边读出来是3000多。如果是拿我们这一个比较高的隔热膜 Divine Series 呢，读出来是200多而已。再下一个呢就是 Alaska Series， 就是读出来300。这一边 Paragon Series 呢，就是80%隔热，读出来到1000。我们的隔热膜都有一定的隔热程度，所以 based on 你需要的东西，我们可以推荐给你哪一个东西比较适合你。然后还有接下来就是在这边你放下你的车之后，我们有一个休息室，可以给你坐着等，可以看戏喝茶100 plus Coca-Cola 什么都有，我带你们上去看。
OK, so 我们这边就是我们的休息室，专给顾客用的。那么如果你们觉得两个小时啊会阻碍到你的时间呢，这个地方是有一个 charging port, 你们可以带电脑来在这边做工。然后还有就是要喝 coffee, 我们有 Aristo coffee, 要喝啊别的饮料，有 Coca-Cola, Hello Plus, 啊黑狗就给 non-Muslim 喝咯。然后要看 Netflix 也是有，所以啊这边是一个很舒服的地方给你去。一边等啊，一边可以做你要做的东西，在这边没有人会敢叫你的这边。好啦，两个小时我去附近的 Mid Valley 有冷气贪狼给再回来看我的车，哇我塞气都讲话好几个月足够哦。不会啦，依家嘅路改咗后面开始都准黑都得。唔系你识冇咧？未听改来改去，我都帮改来改，所以拉尾系得嘅。啱，所以我黐咁样俾你买个士多啲咯，后边。哦，所以后面呢是可以粘黑色，第二个后面也可以粘黑色，你坐后面也可以粘黑色，把前面和大镜是不可以粘黑的。Basically 这个 video 我要讲的就是要粘镜子，这是马来西亚 OK, 他们有一年四季，他的一年四季是过一万都是热也是 double 热不了，所以你们必须要猛的可以过来这里，然后呢它价钱是非常优惠的，300-400块就可以粘整两个。好了，下次再见，拜拜。